再要唱别人的歌哦，这个是影响我很深的一个台湾的音乐人哦，他今年是他的逝世20周年啊，就是张雨生哦。然后我是他过世以后才开始听他的音乐的，然后我从《口是心非》那一张，大学的时候就在听，有一家店我常去的那家店，他很爱放这张专辑，然后我就觉得哇，怎么会有这么厉害的人哦？感觉他已经超越那时候台湾的流行乐很多了，然后。我就从他那张往回听，就听那个什么，带我去月球啊，然后还有什么，哎，忘记了，红色白色那一张，哦，还有什么永康街的街长，就是我是永康街讲是永康街，我好像讲错了，是啊，算了，假装我没说哈，我应该讲错了哈，永康街是台北一个吃东西的地方哈，我讲错了，反正就是我是很喜欢他这个人，我觉得他非常有才华，然后他的人感觉是很有爱心，啊，大学的时候我跟志宁还有一些朋友就有骑摩托车去。他的坟墓上面就是去那边看看他哈，然后都是可乐，因为他很爱喝可乐嘛，所以去拜他的人都会带可乐这样子，然后去朝圣一下，就是跟他那个问好哈，问好哈，就问好就走了哈，然后也不知道要跟他说什么，只是想很想跟他说他影响我们很多啦，然后我要来唱这首他的歌，这首歌叫《天天想你》哈，然后会选这首歌是因为陈绮贞有翻唱过哈，因为这个。陈绮贞，我又想跟大家分享一下陈绮贞对于我有多重要哈。我跟你说，我认为人的一生中哦，可以有一个偶像，就是让你看到他，你不会想跟他做朋友，就是你就是希望他就是永远是你的偶像，就是陈绮贞哦。我现在应该唯一的偶像就是陈绮贞了。然后有一次我去小巨蛋看他表演，然后因为动用一些这个私人关系，可以去后台跟他合照这样哈。然后反正我就很紧张很紧张，然后去后台就看到他了，然后。反正我记得我这是语无伦次啊，然后他跟我讲了一些话，然后完全听不懂，就是感觉他跟我不是在同一个时空哈，就是我听不懂他的语言。然后后来旁边那个小虎老师钟成虎有帮我翻译，就是他刚说的什么。小虎老师讲我就听得懂啊，陈绮贞讲我就听不懂。好，反正他就是说啊，我知道我跟他说什么，我跟他说你，我说你的歌写得很棒，你影响我很多。然后他就说谢谢谢谢。你的歌也写得很好，然后我就然后钟成武就说，他说你的歌写得很好，我说哦谢谢谢谢，反正就跟他合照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很紧张，然后就是看起来像喝醉酒，但其实纯粹就是因为我紧张到整个脸的微血管全部都破掉了，那红到不行哈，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幸福的事情哎，就是有一个人可以让你如此的无脑的爱他哈，然后是填满了我心中的一个。某一个位置这样子啊，所以我很喜欢陈绮贞，然后我也觉得她很棒这样，所以我就特别挑了这个她有翻唱的歌叫《天天想你》，然后张雨生的 key 很高嘛，所以我这次要挑战原 key，但是是第8度来唱它啊，来哦哈，《天天想你》。当我伫立在窗前，你越走越远。我的每一次心跳，你是否听见？当我徘徊在深夜，你在我心田。你的每一句誓言，回荡在耳边，隐隐约约，闪动的双眼，藏着你的羞怯。加深我的思念，两颗心的交界，你一定会看见，只要你愿意走向前。天天想你，天天问自己，到什么时候才能告诉你？天天想你，天天守住一颗心，把我最好的爱留给你。
藏着你的羞怯，加深我的思念。两颗心的交界，你一定会看见，只要你愿意走向前。天天想你，天天问自己，到什么时候才能告诉你。天天想你，天天守住一颗心，把我最好的爱留给你。天天想你，天天守住一颗心，把我最好的爱留给你。谢谢。